有吗？有鱼。没有鱼啊？有一个，没有活的。他这船大哦，他船大。他船上就弄这还怪洋气嘞。他这平板管哦。他那船太长了。不料嘞。他船多长呢？不料嘞。我要给你拍照嘛。他这船多长？他这船稳了。好，过来了。我看鱼情怎么样？没有么鱼。没有么鱼。兄弟们，再多看下一个档啊，是一个，哎，你过来，在那停我。漂亮。兄弟们，咱今天暂且先不撒，吧，先下来拍一拍别人撒，因为在这里边没有好船手，我撒不了网。网撒不开没关系，船必须要开着网。这里面水流很大，咱看别人撒。二健也下来了，二健兄弟，二健。我刚过来。这网上有鱼了。有一个吧？有一个小，太小了。今天鱼不怎么跑啊？没有，都给惊下去了。好的，他船出事，过来看一下。挂网了。挂网了，要不要拽一下子？啊？拽你往在哪里了？手后手给他。这上来了，上来也不管。这上来别的弄哈。我得过来，还不能叫到我网。后手啊，后手。注意哈。这绞网最危险。绞网太危险了，往后退了哈。刚跑了。你手你身绕过来。兄弟们，这边要是出现这样的情况，就是太危险了。好，坐好了哈。坐住了。兄弟们，你看啊，这边中间还有18孔，它这个水是这样旋的。它从那个闸孔往那边去，到那边就危险了。所以说，船到这里只要一不转圈了，一不转了，肯定就很危险。这个可以想象得到的。到那边再大的船都没用，到这一口，它的水是旋着过去，到那边，到那个位置，天下深那个位置，是最麻烦的。我开船在里边看了，应急的时候我就帮人家拽一下。过来的也都是朋友，过来的都是我们的朋友，过来玩，都认识。在里边做一下应急救援嘛，反正也很好。刚才那条船要不是拽的话，很快就搞到那个位置，那个位置浪很大的。看一下兄弟们啊，带你们感受一下这个大浪。是不是有点瘆得慌？一溜哎，你别朝这浪头上来呢。
个撒网是个高手，咱看一下，他那个小船晃悠晃悠的。咋了嘛，周二哥？沙姜。怎么今天光批点沙姜呢？兄弟们，这个中间呢还有1000流量。那个好多小船，咱们的作战部署啊，还都在上面，不敢下来。冲锋舟一般卡不住，按耐不住了，都下来玩了。这是一网撒的，这一网撒那么多，一网撒有几十斤，没有100斤，大的有15、18、15斤，是吧？干啥往去也不知道。你看这个，你看这个，大。20斤。这不管啥呀？多少钱老爷？啊？这个嘛，我这来，明儿你那啥？看这两网做的漂亮，漂亮，好走。往我这边，你看到我司机网。给水浪冲的。兄弟们看啊，我们这个小铁船都在丛林里面隐蔽着，就等着关水了。关水的话，上面我们这个岸边能下来大几10条吧，那个对面也有，到时候就热闹了。好了，兄弟们，我们下去了，这边没有多少鱼。